今天是11月2号星期一，今天的大盘呢顺势还是往上冲高，那你看哦，这个大盘冲高，你打算站在哪里？我说呢，周董告诉你，这个大盘冲高，我打算站空方。哎，今天不是还不错吗？摩台大涨，摩台大涨4.2、4.3啊，几乎呢就是指数大涨一倍的意思嘛，哎，不是100点的意思。那你看到没有？为什么在指数大涨的时候，而且是红 K 红彤彤的时候呢？我告诉你要放空，答案很简单，还记得我告诉你吧？我做期货做选择权，只为了一个逻辑，而这个逻辑呢，没有消失之前我照做。那如果这个逻辑消失的时候呢，我会空手，了解吗？等待下一次呢逻辑发动的一个时间点。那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大盘啊。从我们呢在绝杀点，也就是呢之前有没有？之前呢大盘直接从10,500点往下灌破了这一天绝杀点，这个绝杀点呢出现的时候呢，我全力放空，而且呢买了10月14,000点的 put，90买进，90买进呢买了两个钟头，买了两个钟头只为了一个逻辑。跌破了10,500点，这是我之前所设定的一个关键价。当跌破了以后呢，二话不说，什么都不要想，不要想啊，可能反弹，可能弹高，可能太多的可能。你只要怎么样，照做就好了。两个钟头把10,400点90的买进，然后呢，接下来迎接它的下跌，有没有？咚咚咚咚就下跌了。下跌过后呢，我直接告诉你。在这个点位，有没有在这个点位把它补起来？空单哦，90买进，128加码，188加码单出，163全部出清，赚一倍，赚一倍，赚一倍过后呢，来到这样的点位，对不对？我直接告诉你要反弹了，要反弹。要反弹的再赚有没有？本来波段下跌赚330点，再反弹赚119点，最终呢前前后后赚了400多点，400多点。然后呢上礼拜大概在10394附近，我把呢反弹的多单，就是呢反空为多的那个部分全部出清。那今天呢逢高要放空，哎，你就会觉得说啊，那逢高放空会不会一路嘎啊？一路啊，嘎嘎嘎嘎嘎死人，嘎死人！我说不会，为什么不会？因为答案很简单嘛。我只看到这样的逻辑，下跌并没有量，了解吗？代表这里没有人肯积极换手，而上去呢，我说上去，除非呢天天量，天天1,300、1,400、1,500啊，天天量啊，否则呢，我认为呢，还是一个空方趋势。它只是反弹，它只是反弹。既然只是反弹的话呢，会不会说，哎，来到这个点啊，来到这个点啊，我无所谓，了解吗？我只设定好就好了。就是呢，今天开始空，开始空，开始空，空到呢现货站上10,500点，我就空手，重新看，了解吗？做期货做选择权呢？一定要有定见，可是呢，不要坚持，了解吗？或许呢，你会听得很玄，可是呢，当你跟我做了一天、两天、半年、一年、两年、三年、10年以后，我相信有一天你会懂得我这句话，你会懂得我这句话。好，回过头来看股票，好，这是上礼拜跟大家介绍的，我说呢，我们先买进。让它呢稳稳的一路带我们往上走，往上涨，15262的日驰。那为什么要买这一档呢？我说答案很简单嘛，我们是看业绩的。如果一档公司，一家公司，它的业绩扎扎实实的，真的是每个月成长66%，比去年同期的话，有什么好讲的？有没有？就跟刚才呢期货的逻辑一样，既然呢我们看，哎，往下跌，那个底部的讯号都还没有出现。那就是空啊，死猫跳也赚到啦，
死猫跳撞完以后，你看死猫跳上去跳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可它毕竟是死猫啊。然后呢，没力的时候呢，就掉下来。那一样的道理，当一家公司它的业绩这个月比去年同期成长 66%， 你可不可以预计它下个月也比去年同期成长 66%？ 你可不可以预计下下个月它比去年同期也成长 66%？ 如果可以的话，如果公司是永续经营的话，相对的就看业绩说话，了解吗？还有这家公司也是，有没有一样的道理？本来第一季赚 0.6， 第二季赚 1.6， 第三季如果再赚 1.6， 第四季如果再赚 1.6， 如果呢一路 1.6 之上的话，本益比不到10倍啊，何必去买那个本益比五六十倍七八十倍的呢？知道吗？你们都知道呢，百货公司啊打折的时候要赶快买，对不对？平常的时候都不要买。那为什么股票本益比五六十倍你们抢着要，股票本益比成长性的哦还在十倍以下你们不要？是不是呢？我做股票做期货做选择权就在乎那么一个逻辑，很简单，就这么一个逻辑。所以说你可以看到我们挑的都是好股票，有没有？都是好股票。我说呢，美琪玛，接下来美琪玛接班人4952的灵通，很自然的就一路往上，一路往上，有没有看到？一路往上。还有呢，4721的美琪玛，我说呢要等一下，有没有？上礼拜我一直告诉你要等一下，那就等一下，好不好？就等那么一下下，可以吗？好好的等一下。那这个呢，还有一个是什么？我先看哦，这个。队长我是啊，暂时不讲好了。好，今天节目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